徐霞客笔下足鸦重骑的龙洞到底有多不寻常？神奇的白石龙栩栩如生，究竟是天然形成的还是人工雕刻的？能预告天气变化的苦田井真的如传说中那般奇特？背后又到底暗藏何种玄机呢？大家好，欢迎收看江西卫视经典传奇，我是幻之，我们的节目正在金视频 APP 上同步直播。参观或者探寻神奇的洞穴，向来是驴友们乐此不疲的一种休闲方式。比如贵州的织金洞，洞内景观千变万化，可以说是步步皆景，处处如画呀。双河洞也在贵州，被称之为中国第一长洞，全长是238公里，您要想步行穿越它得十几天不见天日。还有广西桂林的银子岩洞，那里边的钟乳石啊，就像夜空的银河倾泻而下，闪烁出银子般的光芒。不过呀，这些洞穴的奇只是我们眼中的奇，如果让这位我国著名的地理学家啊，明代的徐霞客来评点的话，他恐怕会连连摇头。为什么？因为他说呀，他在我国湖南临武的石门村附近见过更为神奇的洞穴。有多奇呀？他用了6个字来形容，叫足压倒众奇。您注意啊，徐霞客一生考察过至少200多个洞穴，堪称世界洞穴的探险先驱啊！如果他都这么说的话，那么那个洞穴一定是非同寻常的。到底有多么的不寻常呢？翻开《徐霞客游记》，上面写的清清楚楚：水一深，水底白石龙一条，首顶横脊而尾拓池之中，鳞甲宛然。什么意思呢？意思是说，在临武一个名叫龙洞的洞穴里边，有一条很长的天然形成的白石龙，长得跟一条真龙一模一样啊。奇怪啊，从古至今龙都只出现在各种传说里，这个石龙还能长得跟真龙一样吗？还是天然形成的，可能吗？为了解开谜团，记者邀请了这位蓝晓明工程师一起去实地探寻。从县城出发，大约走了40分钟之后，大伙儿来到了石门村，顺便打听了一下有关石龙的情况。我听说这儿有个龙洞，是吗？是，你见不见？哦，听说里面还有龙。好大了，水桶这么大。哦，那么粗。黄底十米左右。黑色的。哦。就那个树木一样的。你说2-3条都什么颜色呀？有多长？哎，那好像有10到20米一条吧。又像淡白颜色，又像那种金黄色一样。哦，有2条龙，一条黑的，一条是白的。哟，有好几条石龙呢。跟之前了解的信息还不太一样啊，这怎么回事啊？带着疑惑，考察组决定请老乡带路。很快大家伙就来到了一个洞口，这是不是徐霞客说的那个龙洞呢？记者刚进去的时候是持怀疑态度的。为什么？因为徐霞客说过他进的那个龙洞啊，一进洞，洞厅里边就有一个巨大的石柱，可是眼前你看没有任何石柱的影子呀，难道老乡搞错了？就在记者准备出去的时候，专家突然说：“等等，为什么？因为专家发现洞厅的地上有很多碎石，哪来的？”仔细观察之后，专家认为，在徐霞客考察之后的几百年里，这里很有可能发生过地震、坍塌等等地质现象，这些碎石或许就是石柱崩裂后的遗迹。那么好，如果这就是徐霞客当年见到的龙洞，那么石龙在哪儿呢？由于洞中光线很暗，大家只能借着昏暗的灯光深一脚浅一脚继续前行。不知走了多远，一处10多米的洞厅出现在了大家的眼前。洞里会不会有石龙呢？好奇的队员用电筒往周围一照，吓了一大跳。谁能想到就在洞厅一个隐秘的角落，居然横卧着仿佛巨蛇一样的东西。再走近一看，同行的老乡当场就叫了起来：龙，石龙，石龙啊！这么快就找到了石龙的真身吗？激动的队员们凑近一看，就有些失望啊。怎么呢？
原来眼前的这条石龙啊，颜色虽然跟徐霞客记载的差不多，属于灰白色，但是它的体长很短，只有一米左右。然后呢，就是这条石龙的鳞甲上面有明显人工雕凿的痕迹呀、啊。也就是说，这条石龙并不是天然形成的，并不是天然形成的。那条真的石龙在哪儿呢？啊，疑惑之际，带路的老乡又讲了，他听说在另一个支洞里边还有一条石龙啊，还有一条龙。那走啊，赶紧去看一看。因为支洞很多，大家依然行进得很艰难。找到了吗？考察队在洞里边走了将近2个小时，都没有发现白石龙的踪迹。不过就在大家精疲力尽有些心灰意冷的时候，一个奇特的情形引起了大家的注意。您看，这就是考察组当时所处的支洞，空中竟然弥漫着一层烟雾啊。一番观察之后，专家弄清楚了，这根本不是什么普通的烟雾，而是一种微小的漂浮的粉末。这什么呀？碳酸氢钙。注意，碳酸氢钙的鉴定结果一出来，专家当时就喜上眉梢啊。他说，如果那条白石巨龙真的存在的话，它很可能就在附近。凭什么这么说呀？专家说，临武县的山洞多为岩溶洞穴，在这种洞穴当中，碳酸氢钙颗粒往往会大量出现，而这种颗粒有一个最大的特点，那就是很容易吸附空气中的水分，然后落到洞壁或者地表，从而形成特殊的碳酸氢钙沉积物。所以专家怀疑，徐霞客所见到的那条白石龙很可能就是碳酸氢钙的沉积而形成的奇观。那么事实真的如此吗？这里真的是白石龙的藏身之所吗？当大家伙走到一汪水潭旁边之时，所有人都惊呆了。谁能料到，就在水潭下边还真蜿蜒盘旋着一条石龙，它有10多米长，粗半米左右，不仅龙鳞龙身清晰可辨，更让人惊讶的是，就在石龙的旁边还有2颗大小不一的原石，是很像人们传说当中的龙珠啊。怎么样，叹为观止吧，真的就跟活的一样啊。只是有一点让人纳闷，就是这个石龙的颜色同样跟徐霞客说的不一样啊，它微微泛黄，就莫不是又找错了？再次检查和对比，专家当场拍板说，不用找了，就是这条。为什么？因为现场的这条石龙不仅细节上跟徐霞客所描述的一样，现场这2个形似龙珠的东西也恰巧出现在了书中，甚至连位置都对得上。那么问题来了，石龙到底是怎么形成的？经过多次观察，专家找到了奥。石笋啊，钟乳石啊，就是这么形成的呀。啊，造型也相对简单，可是这石龙，您看它有龙身，甚至还有龙鳞呢，可谓造型复杂。如此造型复杂的石龙，它的样子为何可以这么逼真呢？想要解开这个谜团，还得深入水潭，近距离观察石龙。您看，这就是水下石龙的近景，整个水潭被龙身分隔成了一个个相连如莲花般的倒锥状石盆，龙身蜿蜒盘旋在石盆的最上端。这是什么呢？专家推测，所谓神龙的龙身应该是一种特殊的砭石坝。砭石坝又是什么东西啊？见过梯田吗？梯田的边沿我们就称之为砭石坝。可是砭石坝一般是梯田状的，在这里怎么会变成龙形的呢？这位是中国地质科学院的研究员邱小平，来听听他的答案。临武龙洞的砭石坝它非常特殊，它是好几个
叫灰水池，就是那个喷出来这个水，那个形成一个水池，它是好几个灰水池，好几个涌泉的这个出口，形成了一系列平行排列的这个砭石坝。这砭石坝有彼此连接在一起，每一个都是弧形弯曲的曲线，总体形成了一个蜿蜒曲折的一个石龙的一个身体龙身。没错，水潭中的砭石坝因为会像植物一样不断生长，再加上砭石坝最上端弯曲的曲度恰好和人们想象的龙体非常吻合，于是我们就看到了一条体型逼真的石龙了。龙形之谜有答案了，那些逼真的龙鳞又是怎么形成的呢？通过观察，邱小平注意到这条石龙的龙鳞可以分为两种，龙身最上端的表层被分割成了一个个大小不一、近似菱形的形状，龙身的侧面呢，则布满了近似垂直的一道道缝隙。为什么会这样呢？他认为这两种所谓的龙鳞呢，成因不同。便是把它顶部这块，它露出在水面之上，就是它变成干燥了。干燥之后，它就发生了这个干裂。裂开之后，后来有淤泥什么沉积到里面去，就变成了裂开缝里面是黑色的，是形成非常逼真的龙鳞形态。那么龙身的边部地方基本上都是直上直下的这个缝，这个缝就是当年过去的这个石幔一条条的棱被磨平之后形成的，这个缝还在，就形成了龙的身，或者也可以叫它龙鳞，或者叫龙的节。明白了，溶洞水位的变化加上神奇的自然之手，综合造就了奇特的龙鳞。注意，溶洞水位的变化不仅生成了奇特的龙鳞，它还改变了石龙的颜色。怎么改变的呢？很简单，溶洞的来水大时，淹没在水中的石龙就会保持白色，但是碰到干旱天气来水减少，石龙就会现出水面，发生氧化的同时极有可能掺杂进泥土等杂质，天长日久的白龙的颜色可不就变成了通体泛黄了吗？说到这里还剩最后一个小谜团，就是石龙身边的龙珠怎么出现的那么巧妙呢？专家说呀，这是洞厅复杂的结构和来水情况造就的罕见洞穴奇观。洞顶的水不断滴落，碳酸钙在水潭中沉积，沉积物在生长过程当中就会随着水波晃动，最后形成了一个圆盘的样子。好了，这就是石龙的形成之谜，听起来好像也不是很复杂啊。专家可说了啊，形成鳞舞石龙的这些条件说起来好像很简单，但是在自然的环境之下要同时满足这些条件却是一件概率很低很低的事情。所以徐霞客说这个龙洞的奇特足压倒众奇，那可是一点儿都不过分。距离很近的两口古井口味却是一甜一苦，味道迥异的背后到底隐藏着什么奥秘？苦井水虽然不能饮用，但是却有着超乎想象的特殊功效，这到底是真是假？江西卫视经典传奇为您解密。上节我们说了湖南临武的石龙，接下来咱们去探秘另一个神奇的现象，什么呢？以前的节目我们说过不少的奇特的水井，有传说对着井里吼几声天上就会下雨的，有声清澈声浑浊的，有相邻两个古井啊，两口古井井水一冷一热的。但是您知道吗，在河南省渤爱县的岳山寺还有一个功能更为神奇的古井。怎么个奇特法呢？先来听听当地百姓怎么说。一个是苦井，一个是铁井，那个苦井的水都不能好啊，用苦井的水去一下，回来跑到门口蚊虫晚上都不进去。要是真要的用那个苦井水抹一抹就好了。井水有苦甜之分，这并不稀奇，可是这不能喝的苦井水居然可以当驱虫药用，这还是头一回听说呀。我跟您说啊，这个苦水井不光可以驱虫，当地人说呀，它还有另外一项奇特的功能，什么呢？以前没有天气预报，不管是买家还是蜡烛器，出门之前去苦水看一看。水位是会变的，但是如果说是晴天，它都不会涨；如果是要下雨，就要涨，知道吗？这是可灵的。
这么灵验，天气预报都不用看了，真相到底如何？咱们现在就去月山寺一探真伪。画面当中的这个地方呢，就是博爱县的月山寺，它是中原三大古寺之一，少林寺、白马寺，另外就是这月山寺，一苦一甜两口古井，具体在哪儿呢？很快，早先约好的导游就带着考察组来到了寺中的一处院落，院子里有两座亭子，东西对立。导游说，西侧亭子里的这口古井就是苦水井。水井呢还有专门的亭子，看来在当地人心中，这个苦水井确实是非同一般。苦水井在西侧，甜水井在哪儿呢？跟您说，这个甜水井的位置完全出乎了大家的意料。您看，这就是甜水井的位置，它既不在亭子的东侧，也不在更远的地方，而是在苦水井亭子的后边，直线距离大概2到3米的地方。这么近的距离，按说水的口味应该是一致的呀，怎么会出现一苦一甜，而且苦水井还具有独特的神奇功效呢？就在专家对水井进行考察的时候，一位村民突然来到苦井旁边，干嘛呢？他说他呀要用这苦水井的水来浇灌土地，因为这样种出来的庄稼长势特别好。这个水还有利于作物生长啊，看来这苦水井比之前了解的还更玄乎啊。可是这一切到底该怎么解释呀？为了解开其中玄机，考察组决定先从了解苦甜井的来历入手。看到现场的这个石碑了吗？导游说，上面明确记载了两口井的发现过程，说很早很早以前，当地百姓打井取水，先打了苦水井，发现这个井水苦涩没法喝呀，于是就隔了几米再打了这口甜水井，甜水井的井水清冽甘甜，于是呢就沿用到了今天。听出什么线索来了吗？好像并没有什么特别，对吧？碑文上有没有记载苦水井的水具体有这个神奇的功效的原因呢？再次细读碑文，记者失望了，上面没有半点记载。好吧，碑文给不了线索，那就只能从水井本身入手了。怎么做呢？第一步当然是对苦水井取样了，看其中是不是含有特殊的物质。取样结果如何？事实证明，这苦水井的确非同一般，水井里边竟然存有大量的铝矾土。铝矾土是什么啊？很少听说呀，一般人根本就不知道。它呢是铝矿的一种，主要成分是氧化铝，而含有这种物质的水呢，的确有除草的功能。没想到吧，村民们用苦井水浇地，虽然是经验所得，谁知其中真的藏有一定的科学依据。不过铝矾土虽然能够助力庄稼生长，但是它并没有治病驱虫的功效啊！驱虫这事儿到底是怎么回事？思来想去，专家怀疑啊，这水中可能还有别的物质。为了尽快找到答案，这回考察组特意请来了当地的水质检测人员，准备对两口水井做进一步的采样化验。有什么发现吗？化验结果让考察团又是一惊，结果显示甜井水水质优良，基本符合国家饮用水标准，但是苦井水就不一样了，它除了含有之前说的铝矾土之外，水中硫酸盐的含量居然也明显偏高。硫酸盐含量偏高，这又会带来什么样的结果呢？您听这名字，中间带有硫啊。专家说了，这应该就是苦水井能够治病驱虫的主要原因。硫本来它就有这一个消毒啊这种作用。好了，考察至此，苦井水的神奇功效之谜算是找到答案了。但是还有一个问题，前面我们说了，相距很近的水井或者同一个地方的水井，理论上它水的成分滋味应该是差不多的，但是这两口井挨得如此之近，味道却不一样，这到底是怎么个讲究？沉思片刻吧，专家提出了一个想法，他说呀，这很可能是因为两者的水源不同。就2-3米的距离还会出现水源不同？为了验证这一猜测，考察队员决定对两口水井的深度进行测量。这是378，到您手这是378。再往下量，继续量量水深。那到这儿的话是430。再量一下这个。对，这是320，刚好到这儿。还差一点。那这是378。378。
还真是不测不知道，一测就明了。苦水井啊，居然比田井深了50厘米，这能说明什么问题呢？专家说了啊，这个数据基本可以说明两口井的水源很可能来自不同的地下水层，而这也是井水味道差别的重要原因。那么在这50厘米的距离之中，地层呈现出怎样的特点呢？又是否含有不同的矿物成分呢？两口水井的这些差别与苦井能够预测天气又是否存在关联呢？啊，这都是疑问呢。专家说，想要解开这些疑问，最好的办法那就是找到与该区域地层相对应的剖面。去哪儿找啊？在对月山寺周边进行一番调查之后，一个岩石层次分明的山洞引起了考察组的注意，就是这个位于苦田井西侧名叫仓宫洞的山洞。您看这个洞的洞顶呢是青灰色的岩石，可是它的洞壁却是有红有黄有白，色彩很是缤纷多彩。岩石上这些个斑斓的色彩是否与考察组要寻找的矿物元素有关呢？通过仔细观察，专家找到了答案。这个泥灰岩里边呢，它含有那个硫化物，那个硫磺香皂，很难闻，但是它有好处呀，硫磺呢还能够消炎，所以它有它的用处。通过测量，考察组还发现这层含有硫化物的泥灰岩，它的海拔高度和苦水井的高度是一致的。这说明什么？说明苦水井中的硫化物成分应该就来自于这个泥灰岩地层。但是甜水井呢，因为本身就比苦水井高出了50公分，其井底是泥灰岩的上层岩石，硫化物的含量极低，所以它的味道就甘甜清冽了。说到这儿，关于苦水井的神奇之处啊，考察组总算是破解了大半了。现在还剩一个问题困扰着大家，那就是当地村民说苦水井水位的涨落可以预示天气的变化，这个谜团又该怎么破解？在对仓宫洞的进一步考察过程当中，专家发现这个仓宫洞属于喀斯特洞穴，其洞顶的石灰岩裂隙密布，纵横交错呀。回到甜水井，队们在甜水井水位上方1米处的井壁上居然也找到了一条巨大的石灰岩裂隙。专家由此推断，苦水井之所以能够预报天气，应该跟博爱县位于太行山南麓这个地理位置有莫大的关系。具体怎么讲，我们知道太行山将山西高原和华北平原分割开来，地势落差很大，一旦北部山区高原降雨，那巨大的水流就会以地表径流和地下水两种方式汇入海拔较低的博爱县。那么您想啊，地下水通过石灰岩的裂隙首先会流入哪里？肯定是位置较高的甜水井啊。而当甜水井水位上升之后，井水又会通过地质裂隙流入苦水井，于是就导致苦水井的水位开始上升。而随着降雨云团南移，博爱县也会迎来降雨，苦水井也因此就具备了可以预测晴雨变化的奇特功能。只不过因为古人不懂得其中的科学道理，在代代相传的传说当中，这个苦水井自然也就成为了所谓的神井了呀。好，这就是今天的故事。关注栏目的官方公众号以及抖音号江西卫视经典传奇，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您不仅可以观看往期精彩节目视频，还可以参加各种线上线下的活动。咱们下期节目再见。